打呼噜啊是一种常见的睡眠现象，治疗打呼噜的方法呀有很多种。那下面呢就给大家推荐3个治疗打呼噜的穴位按摩法。阴陵泉穴，阴陵泉呢是在小腿的内侧，胫骨内侧踝后下方凹陷处。此养生穴位是脾经的五腧穴里的合穴，那善于呢调节脾脏的功能。那脾主运化，利水渗湿，湿生痰，所以啊阴陵泉也具有呢很好的强身祛痰的作用。天枢穴，此养生穴位呢是位于我们这个腹中部，离肚脐眼正中2寸。那取穴的时候啊，从肚脐眼正中向左或者呢是向右，量3横指即是。那天枢穴呢属于胃经，又靠近胃部，所以呢它调理胃肠、补虚化湿的作用很好。那湿生痰，用它与中脘协同作用，能够呢增强治疗打鼾的功效。中脘穴，中脘穴呢是在我们这个上腹部，肚脐上4寸。中脘穴既能宣肺，又能祛痰，是呢治疗打鼾的理想穴位。此养生穴位呢是腑的会穴，凡是脾胃失调、运化失常导致的各类脏腑相关疾病呢，都可以通过中脘治疗。那肺脏病变的咳嗽、哮喘等，以及呢肺虚引起的痰多等问题呢，用中脘都有极好的效果。那这3个穴位按揉就可以，每天早晚各1次，每个穴位按摩5分钟。我们呢还可以从饮食上缓解打呼噜的症状，比如呢蜂蜜、大枣、香蕉、香瓜、香菇、香菜、香芹、香葱等等，有助呢缓解疲劳的食材。